对着不会说话，眼泪蒸发，那又何妨？就让大雨冲刷记忆中的伤，让我了无牵挂，浪迹在天涯。哎呦我操，谁想我了？想打喷嚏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啊！哎呀！嗯。哎呀，西雨，你怎么了？打喷嚏啊！不好意思啊，师傅，有点那个鼻炎。就是突然一下过敏性鼻炎，然后说来就来，一下子就几个喷嚏打下去。哎呀妈！很久没有那个了，然后最近快又开始了。啊！之前我过敏，我会有拿一点那种过敏药吃一下。打喷嚏，太多人了。泡的，男的好看。好的，让我试一下。你在装什么啊？啊，人家本身就是这样啊。等一下左上角的那个黄色的星星，点开就有那个任务。